喂，阿碧，为什么这么急啊？现在下雨，可能不用上班。为什么不用上班？今日要赶烧焊进度呀，不用吃饭吗？吃饭固然重要，但性命更加紧要啊！在下雨天气烧焊是很危险的。你还记得阿威吗？于去年发生意外的阿威，正是他。阿威正是在下雨时进行焊烧而电死的。我记起当天赶工，老总于下雨天都要我们继续工作，烧焊工地又没有遮盖，我们全部人都被全身淋湿。阿威没有佩戴绝缘手套，绝缘鞋和电也没有，工作空间又狭窄，焊汁和铁料都几乎贴近身躯，他进行烧焊时有可能触及焊钳或焊汁等导电体而引致触电。虽然赶工，但也要顾及安全。那么怎样可避免意外呢？切记不可以在潮湿的环境下或在下雨时在露天的地方进行电焊工作。工作时必须确保有效保护、阻隔和放置所有导电体，以避免触电。还要采取适当措施，避免意外地接触到任何导电物件。如工作空间狭窄，就要更加留神。老板还是要提供个人防护设备，以及制定安全工作程序，让我们跟从。让我打电话给老总，向他提出待停雨后才进行烧焊。老总受过上次教训，今次他应该不会再冒险。喂，老总，知道，今天休息，没问题。喂，不如去吃下午茶吧。去吧。